欢乐360给你全方位的好天气。这几天天气来说的话呢，都是晴朗稳定的哦。只不过呢，礼拜天开始天气方面就会有一些变化了。首先呢，就要提醒大家，礼拜天开始呢，受到西南季风逐渐增强的影响，在我们的中南部天气呢，就容易出现比较大的雨势。那在中午过后呢，在山区部分也容易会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情形发生。所以呢，从礼拜天开始一直到下周3、下周4左右呢，大家要外出的话，就要记得携带雨具再出门了。再来就是我们的气温方面，持续的比较炎热的天气情况之下呢，大家一定要记得多多补充水分喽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台湾的天气状况来说的话，可以看见礼拜天开始呢，我们的西南季风就会开始逐渐的增强起来。那在台湾来说的话呢，在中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影响会是比较明显的，尤其呢有些地区受到地形的影响，都容易出现有一些大雨的情形，或甚至到了豪雨的情况哦。所以这样的天气呢，大家一定要多加注意。而这一波的西南季风呢，影响会一直持续到下周3、下周4左右，所以呢，未来这3、4天呢，大家一定要多加留意了。那北部天气来说的话呢，虽然受到这一波的西南季风没有这么的明显，只不过呢，雨量也有开始的增多。那到了中午过后呢，山区也容易出现一些午后雷阵雨的情形，所以呢，北部地区的朋友们呢，还是要多加注意。中午过后要前往山区的话呢，就要记得携带雨具再出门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未来一种这种情况，可以看见礼拜六呢，可以看见是主要还是山区部分有一些雷阵雨的情形。到了礼拜天开始受到西南季风的影响，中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的雨势呢，就会开始变得比较明显了。而这一波的雨势呢，会一直持续到下周3、下周4左右，都是比较不稳定的。那雨量的大小呢，还是有一些变数的，大家就多加注意一下天气的状况了。那最后我们再看一下气温方面来看到的话呢，中部以北地区来到了31到34度，那中部以南呢，因为受到西南季风的影响，气温方面都有稍稍下降了1、2度哦，来到了30度到31度。只不过呢，大致而言来说的话，台湾还是比较炎热一点，大家要外出的话呢，一定要记得多加补充水分。那在穿着上呢，也要注意一下通风了。那最后来看一下晚间的低温来说的话呢，中部以北地区来到了25到28度，而中部以南呢，则来到了25到27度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天气，我们下次见。